朋友们早上好，一大早啊，我和周毅就坐在沙滩边商量要不要去浮潜。因为昨晚房东跟我们说，这小岛的码头啊，鱼特别多，也特别大，让我们一定要去看一下。所以在去赶海之前啊，我先带你们去看一下这码头下的海底世界。哦，周毅，大破壳，大破壳，好大的大破壳！哦，从住的地方游出来没几分钟，居然被我们发现这么大的砗磲。这种砗磲叫做库氏砗磲，属于国家一级保护动物哈。这种砗磲啊，它可以长到1.8米长，然后可以重达300公斤，真的是贝壳之王啊。然后砗磲啊，它总共有9种品种，其他品种属于国家二级保护动物。2个，哇，这个好大，3个，好。这两个够小，看啊，大砗磲看完以后，我们又朝着码头的方向游去，没想到又被我们看到一群尖刺燕鱼，也叫着扁湖鱼，非常漂亮，所以我也拍给大家看一下。现在我们游到的位置就是码头，你看周毅已经被这些小鱼全部包围了，真的非常多鱼，真多鱼。周毅，你被鱼包围住了。码头的鱼看完后，我们在回去的路上又看到了一只很大的曼塔。你说这四王岛的海底世界真的是相当精彩。饭后我们又送别了周毅，真的是时间过得非常快。拜拜拜拜拜拜，周毅已经离开了，少了一个魔性的笑声啊。看一下，这么多。哦，然后房东跟我讲，今天晚上带我去那个炸墨鱼，他是这样子，因为不会英语嘛，他就跟我讲，哎，这里感觉好多，所以晚上还是跟他去。现在我们要出发了，船长帮我做了一个这个叉子，拿来插那个八爪鱼，还有那个什么墨鱼，看一下有没有啊。现在我们出发，我看他做了差不多快20分钟做这个，怎么这么长啊 ？OK， 这个好长，我这个好短。两个，我还以为是一个呢。还有人跟我们一起。You with me, girl. OK, good. 走吧，船长在这，走吧，跟船长走。OK， see you later。 我们走到沙滩了，哇，好多小鱼在那里跳。 Fish, yeah, fish。 哦，鲨鱼哦，鲨鱼哦。 Yeah, 我拿个戴个手套。
哎呀，这里一只猫砂。哟，跑了。哎，抓住了。哦，鲨鱼哦，鲨鱼哦。嗯，你看，它就在这里。啊，算了算了，这边的水非常静，但是还没看到什么东西。下面有一条鱼，不知道扎得到吗？哎呀，漂亮！这个叉子太宽了。跑了，这里还有一只。哎，气我！这下面好像一个什么螺。哦，这个漂亮，这个螺，这个是黑心宝螺，非常漂亮。算了。放下去。哎呀，我发现这边的猫砂怎么这么多呢？这又看到一只，哎呀，它就抓到它的脚下面去了，可能它以为是可以躲的吧。哎呀，小可爱呢 ，cute， 你看它的尾巴，来，花里胡哨的，像豹纹一样。现在就发现了一只特别小的章鱼，我估计。大家应该都看不到吧？能看到吗？在这儿游，啊，看到没？这么小的小 baby 怎么能吃呢？太 Q 了！终于发现了一只小章鱼。哎呀，吓死了吧！躲起来吧，赶紧躲起来吧！这旁边的小鱼都快比你大了。哎呦，哎，我还以为是一条鱼了，没想到是一根海参。不过这种海参可以长到好大好大，这个是小时候了。哎呦哎呦，赶紧弄掉！哎，这捏了我一手都是，哎呀呀呀呀，哎呀呀，咋整啊这个？哎。这里又看到一只猫砂，跑掉了，好多这种猫砂这里。哎，蜘蛛螺收了一个，咱也不能空军啊，是不是？收了。这里小鱼，两个海参咋了？海参咋了？这样，哟哟哟，看到了？原来有了第一次收获！哎呀，这个应该是乌贼。乌贼，哇，这个好，这个好，这个好吃，这个好吃，哇 ，good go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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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od， 哎呦，喷墨了，喷墨了，哎呦呦呦呦，我在回家都准备放弃了，结果他又来个这个，对呀、啊，哎呀，喷了好多墨，看到没？这个好，这个好，这个 这个好吃的 ，one more go， one more go。
上好，朋友们。昨晚的收获太少了，一个蜘蛛螺，一个这个乌贼，哎，太难了。本来还以为这个收获满满，但是没有办法，渔民还有他儿子，我跟摄影师四个人弄了一个多小时，快两个小时，实在也是没东西了。OK OK， 不管怎么样哈，我们还是有吃的，但这个蜘蛛螺就一个，还是放了。这蜘蛛螺的这个生命力也非常顽强，我看到那里面已经有一个了，所以呢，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哎呦，好多鱼啊在下面，走吧。有棒，那边还有一个。先给你们看一下我们每天的这个伙食是怎么样的哈，这是午餐，这个应该是米饭，这个是黄瓜汤，估计什么青菜。噔噔噔噔，鸡蛋。所以我们平常自己赶海回来啊，那个叫大餐。这是乌贼的一个骨头，像一个透明的塑料的东西。这就是乌贼的牙齿，还有颜色的。今天煮的菜是，反正这个酱油也没有，什么都没有，只有盐巴，然后加点辣椒，只能这样子了。海鲜新鲜都好说。踹踹踹！哇 ！Actually。Okay. Spicy. Spicy, yes. It's spicy, yeah. Mmm, very good. Mmm, good pork. Chinese food. Mmm, good. Feeling like very okay, easy. Yeah. Okay? Mmm, very good. Fresh. Very Five, fresh. Thank four, you. 3, 2, 1, spicy? Yeah. A little bit spicy. Thank you. Have you too loud?我们平时吃饭就是这个样子，他会把所有的菜都做来在这里，然后我们就，一个人盛一点，哎，像自助餐一样了，对，对吧？这个肉我也没炒多久，所以呢，应该是蛮好吃的。嗯，黑米饭还是非常绝的，辣，确实有点辣。这个肉的口感会不会很脆呢？嗯，很脆，嗯，很好吃这个。啊。太舒服了。 OK， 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喜欢我的朋友记得给个点赞、关注、加评论，拜拜。